大家好，我张鑫，今天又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个怀旧小料理。这是我眷村生活当中一道非常印象深刻的小吃，它的名字叫做花生小鱼干。我记得小时候啊，那个父子辈，不是老兵啊，或者是我爸爸回到家的时候，他们通常喜欢喝个小酒嘛。那时候当军人压力比较大，最早期他们是吃花生，那个花生是带壳的，每个人还要捏一下，然后把花生倒出来之后还要这样搓一下，把皮吹掉然后吃。那个时候配的都是米酒，后来生活条件好了一点，嘿，花生也变成没壳的，但是还是烘干的花生，你把花生拿来直接怎么样搓一下，还是要吹。那个时候都是装这种袋子的哈，买没多，没有多少，就是一小袋，然后搓一搓，然后就三五好友坐在那一边喝一边聊故乡的情形。再后来我就发现花生变成油炸的了，再来油炸的花生里面还加了蒜蓉，嘿，等我们国小之后真的条件好了，嘿，花生还炒小鱼干嘞。那个时候吃这个小鱼干花生啊，小孩都是去偷摸一下偷摸一下，现在我看大家都是一夹一大堆吃。咱们小时候怎么吃啊？抓了一小条然后放在嘴巴里面慢慢啃，慢慢咀嚼，慢慢品尝它的味道，吃的差不多了再偷偷跑去摸那么两颗花生吃两下，嘿，我觉得这真的是人间美味。后来长大之后到了牛肉面店，通常有三个老三样一定要点，豆干丝儿，再来一个那个海带丝儿，再来就是小鱼干炒那个青龙辣椒或者炒豆干。可是怎么点永远点不起这一道小鱼干，因为小小一盘嘿就是50块70块，这不得了啊。所以我一直觉得这个东西是一个非常贵的东西，结果今天跟我老婆到了菜市场一看，嘿，还真的出乎我意料之外。大家要不要猜一看，我们今天就这两个原材料，这一包小鱼干还不小吧，跟我脸差不多大，然后这一包花生哪一个比较贵？花生花生居然是小鱼干的两倍价，这个这么多哦，才50块50块。而小鱼干真的营养非常丰富，钙磷钾含量都非常的多，是活体的什么钙质补充剂， DHA EPA 里面含量也非常高，还能够补小孩子的脑，所以这玩意真的很好。在外面买这么贵，咱们自己炒特便宜。很多好朋友都说我是海洋大学毕业的，到底有没有什么挑小鱼干的好方法呢？嘿，我还真有个口诀，如果你要挑好的小鱼干，我们通常是这么说的，身体完整，肚没破，手摸不黏，没粉末。嘿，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？跟大家报告，第一个，身体怎么样？完整，代表这个鱼的品质很好。肚子没破，代表它在新鲜的时候就加工了，不然鱼的肚子是最容易腐烂的吗？所以叫做身体完整，肚没破。你要买的时候手摸一摸，手摸不黏没粉末，手摸不黏代表它没有回潮，它的保存条件是好的，没有粉末代表这个鱼还新鲜，做好之后没太久，如果摆上个两三年，摸起来白色，手上就会有什么白色的粉末。这两个口诀记起来，你去小鱼干或者路边摊或者是那个南北杂货行买小鱼干，就绝对可以买到品质最好的咯。好嘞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些，接着就请我老婆来做一下咱们小时候眷村回忆的花生小鱼干。老婆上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玉如姐。这个小鱼干，其实我们今天买的这一种啊，它是算便宜的。还有一种比较，要怎么讲？比较实一点，那种叫丁香。丁香那一种就比较贵。这种一般是公鱼、瑶鱼或者是提鱼做的了。深一点点好了。这个还是要泡一下水哦，就是把它的那个鱼腥味还有一些灰尘稍微把它泡一下，我们大概泡个一分钟就够了。那如果大家买的是丁香，那种就是它身体比较厚的那一种，那一种就要泡久一点点，那个大概就要泡个三分钟。这个在泡的时候，我们先来切这个辛香料，这边就是先切一些蒜片。嘿，你刚才讲到那个小鱼干要怎么挑，对不对？我就突然想到，有一个太太啊，她就是要做菜，可是她又不太会做菜，她就去买鱼。那通常我们买鱼的时候，是不是都会请那个鱼贩帮我们杀鱼？就是请他把那个肚子啊、内脏啊，把它就是去掉，弄干净。然后那个小姐啊，他就跟那个老板说，老板他就买不来鱼，他说老板帮我去头去尾去内脏。我那时候看到那个笑话，我就觉得很好笑。这个是
葱哈、哦，这个也是我们的新香料，嗯、葱白另外切，好、哦，葱绿等一下我们就另外放，好、哦。我们今天准备两种辣椒，一种是这种绿的，还有这一种红的。这一种红色的就会辣，红的辣，绿的辣。对，这个辣椒把它切圈。新香料都切好了。嗯，这个时间也差不多泡了一分钟。嗯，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先把水把它滤掉。好嘞。OK， 这个如果平常当好天气，然后有时间的话，可以提前就是先拿到外面去，让它吹一下风，好，把它吹干。那因为我们等一下我们就要直接料理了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现在就用这个餐巾纸，这个、餐巾纸，好、嗯，我们就尽量把这个水分，好，把它稍微压一下，把它压干来。好嘞。这样子。压干后，我们就准备上锅。对，我们就准备上锅喽。好嘞。好 ，Go。嗯，其实锅子里面我用的油没有很多，嗯、然后火我们等一下开这种大概中火就可以了。好，啊、嗯，这个小鱼干，嗯，我们就把它全部把它下来，油也不能少哦。嗯，因为还是半煎炸的。对，好 ，OK， 这样子我们就让它慢慢煎一下，嗯，啊、不用太多的油，啊、嗯，就这样子，就是这样子，然后慢慢转色转色。好，把它煎到脆，不用用炸的啦，炸的那些油太多了，等一下大家会不好处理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弄一下。好，其实这整个过程啊，最花时间的就是炸这个，对，煎啊，煎这个小鱼干啊，因为我们没有用很多油。好，还有就是这个花生，我买的是这种现成的油花生，这个上面有盐的这种。嗯，那这个的话，其实它已经有咸度了，最后再加。嗯，这个的话，小鱼干它本来也有一些咸度啊，所以我们等一下调味的时候，我们就不加盐巴、嗯、啊，就这个我们就把它煎到脆，煎到焦焦酥酥的。好，哇，你看还说着。这个这样已经可以了、嗯、好，这个时候赶快盛起来，因为它起来以后就跟我们炸那个红葱头一样，它还会在颜色会变深啊，这个时候就给它起锅咯。好，好，起锅之后啊，这个要把它摊开，这样子待会才能够维持一定的脆度哦。现在另外再用新的油哈，因为现在新的那个油会鱼腥味比较重，对，把它洗掉、啊、对，我们现在先把这个蒜把它煎香、嗯、为什么用蒜片、啊、蒜片就是等一下要吃的时候它还夹得到，对对对对对，那个蒜片特香啊，对，这个中火给它煸一下、嗯、好，闻到那个蒜香味了，这个葱、绿辣椒、红辣椒就一起下来，这个给它煎一下，小鱼干，小鱼干就进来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在这个锅边呛一点点酒，也是去腥用的鱼酒，对。好，再一点点的酱油，只有一点点就好了。嗯，哇，其实这样已经很香了。对。然后还有就是砂糖。嗯，我觉得砂糖很重要。砂糖啊。带一点点甜味，对，这样应该差不多了、嗯、哈。对 ，OK， 好，现在开大火，把它翻一下。香、OK、哦，这个味道很香哈、嗯，酒跟那个酱油的味道进来就好香。还有糖哦，如果炒融化之后粘在皮上，会带一个薄薄的那个脆皮在上头。花生现在进来，因为花生本来就熟的，还有这个葱绿。这样我们就把它翻一翻，这进来之后就不能太久了啊。对，这样子就熄火了。好、嗯、熄火，碎啦，好清脆的感觉哈、这个、这可以配很多酒哇，不得了啊，不知道大家看到这一盘小鱼干的感觉怎么样？我一辈子没有看过这么大盘的小鱼干啊，嗯，哎呀，超香的，真的舍不得点。从小时候带到现在，虽然现在有钱了，但我去牛肉面店还是舍不得点。看到这么大一盘，哇操，超开心的！咱们赶紧来尝一下，嗯，好漂亮哦！哇，哇，小鱼干好脆，哇塞！
那个小鱼干刚吃的时候，生的时候我们吃，它就是咸咸的味道。现在吃多了一点点甜味，还有一点酱油的味道，真的这香。嗯，配上这个花生哦，整个感觉就上来了。以前人家都说我是年轻的肉体装着老兵的灵魂，现在我正式可以跟大家宣布了，我已经50多岁了，所以我现在有了老兵的肉体，但依旧保持着老兵忠勇爱国的精神。能不再吃一口？你刚刚咬那是什么花生的？小鱼干，花生跟小鱼干一起咬。哦，跟大家分享一下，那个小鱼干若炸出来，假如没有很脆，你拿去微波1分钟，它会变得比较干、比较脆，很快哦。这么大盘，嗯，我刚算了一下成本，小鱼干我们大概用了40块钱，花生用了半包50块钱，其他新香料夯不啷当加起来10块钱，这一盘不加上工钱，大概就是100块钱成本。这么大一盘，各位好朋友。真的没有想象中那么贵，而且非常容易做，不到10分钟就能够搞定它。如果假日有空，赶紧去菜市场买个小鱼干回来炒上一大盘吧。张心漫谈今天跟大家介绍的花生小鱼干就到这个地方，咱们明天见，拜拜。